Nike。这个礼拜呢，棒球圈投出一个非常震惊的事情，就是周思齐选手他宣布在今年球季打完之后决定隐退。提到周思齐，除了他那些很优秀的个人成就以外，大家对他最印象深刻的应该是他出淤泥而不染对棒球那份热爱，还有那一颗喜欢棒球的心。这一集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周思齐这位棒球选手他的运动生涯。周思齐现年42岁，以年纪来讲，在中华职棒算是年纪稍长一点的前辈，但他还是很厉害哦，并没有因为自己可能年纪比较大一点，实力就输给那些年轻选手。周思齐他是在花莲县长大的，那他就读光复国小，再升到光复国中。他从小就开始打棒球，但他其实在学生时期并不是棒球打最好或特别突出的那一个，他是直到了大学才开始慢慢的有了一些成绩，然后代表出席一些大赛或是国际赛事。周思齐是2003年透过联盟替代役代训选秀会进入了中华职棒，那他当时呢是被成泰太阳在第3轮中选走的。2005年迎来职棒生涯首个赛季，所以2005年他才是第一次在一军进行出赛，但可能是因为他年轻，所以经验值还不足的关系，刚加入中职的时候并没有特别突出的表现。当时他的成绩是非常平平普普的，直到2007年之后，他站稳了先发，缴出的成绩是3成0发。然而看似好像很顺遂的棒球路，在2007年的时候，成泰球队进行转卖，卖给米蒂亚暴龙队，接下来就发生了为人所知的黑米事件，米蒂亚暴龙队集体打假球的这件事情。这边来先和大家简述一下黑米事件发生的一个时空背景。简单来说，就是米蒂亚暴龙队这支球队从上到下，从球队经理、管理人员、教练、球员，几乎多数的人都在打假球。那这边周思齐其实也有在后来的一些访谈中，他有提到说，当时你根本分不清楚哪一个人是认真在打球，哪一个人是故意在放水的。再加上主投也一直用金钱或是一些胁迫方式威胁周思齐，邀请他能不能一起加入打假球这个行列。但周思齐还是没有因此而动摇，因为其实以现实层面来讲，虽然你可能不配合打假球，但你也不能跟他们维持一个不好的关系，因为这样对你来说可能还是会有危险性的。所以当年他其实面对这么大的压力，他还是一样出淤泥而不染，其实是我们心中非常非常佩服的一件事情。更不容易的是，他在假球案那一年，他的打击率来到了3成30，甚至还入选了外野最佳10人的这一个奖项。他当时出席中职19年颁奖典礼的时候，他当年度那一个领奖致辞，我相信一定也感化了不少人。我们这边来一起听一下他当年的感人致辞。从小的时候，棒球就是我的最爱。能进入职棒圈也是我梦想的实现。在职业的生涯的每一天，我都抱持着一份尽心尽力的心情来面对我最爱的工作。也因此，当很多的时候，外在的条件不能选择，也很难控制。但我一直告诉自己要坚持自己，不管环境如何，每场比赛我都是全力以赴。所以得到这座奖项对我来讲意义非凡，不仅仅是对我成绩上的肯定，也肯定了我对棒球的执着。今后我还是会秉持自己一贯的信念，继续努力。不会辜负任何支持我的一些球迷或者是我家人，谢谢。恭喜周思齐！后来联盟举办了特别选秀会，从2支解散的球队米蒂亚暴龙和中信金筛选出联盟认为清白干净的球员，然后让剩下4队去挑所需要的战力。他当年就是被兄弟象给选中的，所以我们现在才有办法看到披上黄衫军的他。但很不巧，在2008年他进去的时候，又发生了黑象事件。兄弟象有很多球员，包括陈志远，他们都有涉案打假球，所以他换到另外一个球队，又发生这样的事情。你们可以去想象一下，今天可能在原本的一间公司工作，里面的人可能都在做一些坏事，结果你好不容易受到一间新公司的雇佣，但他们又是在做一样的坏事，你又一样要保持自己的正向、自己的贞操。如果换作是你们不会对棒球可能产生一些阴影，或者是你们会不会造成你们接下来对于队友的不信任？我觉得我会，如果接连发生这些事情，甚至有可能不相信棒球，出现想要转行的这个念头。好险他对于棒球这一份执着跟这份热爱，让他坚持走过那一段黑暗时期了。在2012年的时候是他成绩最好的时候，2012年生涯年缴出打击率3成65、158支安打、21轰、91分打点成绩，那他几乎都在打击排行榜上名列前茅，而且他个人3度包办了当月 MVP 的这个奖项。
并且在当年度球季结束时，他拿到了年度 MVP 这个最大奖。在同年底，周思齐为了回馈给那些喜爱棒球的孩子们，他成立了棒球基层的奖助学金，那其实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听到的球牙。无论是在球具、书籍或是生活上，他都有开始慢慢的关怀基层的棒球教育。那他还致力于棒球文化的传承。我这边来说一下我本人自己的经验好了，因为我在上个月的时候，其实也有受邀去球牙的 podcast， 然后就是分享一些对棒球的看法。虽然当天我并没有见到周思齐本人，但我想要分享一个小故事给大家。当天我去参与 podcast 录制的时候，球牙的工作人员就给了我3份的中餐。那个时候我就很好奇说，怎么会需要给到3份中餐？就还有其他人要来吗？还是今天还有其他来宾吗？不止我一个吗？他的员工就说没有，因为老板就是周思齐本人，他怕就是我们所有来的来宾会肚子饿，所以他都会帮来宾准备不止1份的餐点。其实从这一个小细节就可以看得出来周思齐的待人处事方式。那刚刚提到的棒球奖助学金，乐天桃园有一位很年轻的选手叫马杰森，那他也是受到周思齐这样的鼓励，他后来也开始慢慢的去回馈给花莲县热爱打棒球的孩子们。在2013年 WBC 世界棒球经典赛的时候，大家对周思齐的印象应该是非常非常的深刻，因为当时面对日本队的比赛，他的对手是田中将大。田中将大是一位非常知名的投手，那他曾经带过的队伍有东北乐天金鹫，还有美国职棒大联盟纽约洋基。在面对田中将大8局下半的时候，当时的比数台湾跟日本是2-2哦，非常非常的紧张。这个时候打击轮到了周思齐，他在田中将大手中击出那个关键的超前安打。かもしれないけど勝負するしかないです。はい、そうです。センターへ、台湾勝ち越し。台湾勝ち越し。赤打たれました。3対2。当时燃起了就是台湾的赢球希望。从那一次的赛事结束之后，他还获得了亚洲选球王的称号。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这样的感觉？虽然周思齐一直以来都不是什么大炮型选手，像可能陈金锋或林志胜那样，但我自己认为他代表台湾出赛的时候，其实会给我们台湾人心中一种很大的安定感。在2018年到2021年的时候，他也肩负起球员工会理事长的重任。那他其实为了台湾的职业棒球环境，他其实也尽了非常非常大的一份心力。那其实我们也知道，周思齐的年纪也稍长了一点，我认为他的守备能力可能也没有像以前一样这么出色，就是可能他的手背的范围变得比较小。那他的肩膀其实也有受过伤，可能在传球上也会有一些疑虑。那他的位置可能慢慢的也会被一些外的新秀压缩到，像詹子贤啊、陈志豪啊、林书义等人，所以他近年来都是以代打身份居多。即便是以代打的身份出席，他还是能够在一些关键时刻挺身而出，带领了这一支球队获得冠军。我认为在2021年还有2022年的冠军，他真的功不可没。虽然听到周思齐就是在今年的球季结束后即将隐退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难过，但我相信他还是持续的会为我们棒球圈尽一份很大的心力。而且我个人真的非常欣赏周思齐选手，他除了在精进自己的棒球实力以外，他后来去读了研究所。然后甚至也有出版一些棒球相关的书籍，分享一些他自己的经验给年轻的选手。我曾经在滑一个影片的时候看到周思齐对棒球的一个访谈，我认为影响我也非常非常大。我想要在这边分享给各位，就是台下有人在问周思齐说，其实你经过了这么多的事情，然后他在学生时期他可能表现不是最突出的那一个，或者是他经历过黑米事件、黑象事件、受伤等等，他到底是用怎么样的心态挺过这件事情的？他就回答说，因为我就是喜欢棒球啊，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原因而已。我认为他这段话鼓励到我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一定很常在遇到一些挫折或是一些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常常会怀疑自己啊，或是觉得自己不够好，然后或者是想放弃。但我认为这段访谈中他是有鼓励到我的，就是因为喜欢，所以我们才更应该要坚持下去啊。好啦，偏题了。那今年是周思齐最后一个球季了，非常鼓励各位，如果有空的话，一定要再去场上看看他的影子。那我们也祝福他在退休之后的生活也可以更加精彩、更加顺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欢迎你们在底下留言对于周思齐的看法。如果还有想看我做哪一位人物的话，也欢迎留言跟我说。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喽，拜拜，拜拜。